能够那把你问呐、啊，问你家中那几多人？问你家中啊是否是头少？问你家里你在哪城？别人问我，我没讲过，你来问我就讲你听。对了。老板你就讲了啊，家里在人口二十个，哎呦，我从小住在西湾城，哎呦，啊啊、我家里二十个，真的啊，真的，哎呦，太有福气了，人人多啊，能够有个大家庭呐、啊，家族兴旺的好看。难怪的雨风天天给那天天的空气个甜。啊，张局长，你讲。好、啊、了，他忙到尾巴长啊，叫你忙到尾巴长。他们忙得长嘛，都到那个时候他。哎呀，你莫忙就莫忙啊，再陪着一下小太阳。路莲花哦，那柳眉山歌的毛眉哟高啊，喊喊声能歌你我了，继续来教的教教教我八个唱，继续教我的八个唱啊，继续的教妹两个好。和你唱歌啊，讲你听歌，我家就就是啊，四大啊人。哎呦，希望你五代同堂。四大人，嗯，啊、我的啊，子孙的读书好过，现在也有就三个就大学生。哎呦，太好了，嘿呀，听你讲话。高兴了，一再子骂我开心。唱歌好，祝你身体好啊！祝你的家和万事兴。今天和你来唱歌歌，我也不妨对你说。我有酒弄呢，酒身啊一啊一呢，赚钱就也蛮多。哎呦，哎呀，原来你是那大老板呐、啊，到去中央那开银行。对嘞，又问那、啊、你去哦，哪个的才是老板娘？哎，老板娘在哪里？名字告诉我。我帮你关钱箱。啊，我的这葡萄刚开张啊，见朋好友就闹洋洋。今朝我们放炮仗啊。而可以少着一个老板娘。嘿呀，听见民歌那这样讲哦，我听你的将来啊蛮凄凉。有钱无银帮你叫俺了，今天的我来当红娘。帮你介绍一下。再倒立倒立，再唱唱上两首，民歌。火烧把梦就一堆坏过，现在就年轻不用了买有来老老民工又告我不用啊，这样不用啊，就啊长板三个都接受了。哎呦，你讲得真好。风山歌那唱山歌啊，民歌的唱得乐呵呵，不用那美
音也是好免得的爱送大鞠躬。哦，今年唱歌啊唱得不过，今年唱歌就唱得少。我家有走两天懒得中国唱歌奶酪就带回家。哎呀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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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年轻的人可了怪过你老的人了老呢管他几时把戏洗过但得和我做平牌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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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这个好民歌啊好运啊起啊天天找的出来找的好娇气喊你天天啊出来耍啊天天出来你干过去三个唱了几十年歌唱啊唱歌买鸟呗八十几岁大光棍啊没有那个那个嘞哎呀刚刚你喊你对我讲了讲你家中有婆娘家里的家财有大宝哦喊讲的有音关前乡啊，没有了。好的，谢谢。那请你吃吧。没有没有没有。我得去买。哎呀，不客气嘛，请你。给红面包呗，请你红面包。你这么客气干嘛？